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文和。由于我是11月初才会去印度，然后这段时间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些我做准备工作的视频。今天我们就来谈一下这个小米笔记本。由于我现在要拍摄视频和剪辑视频，过去之后主要就是靠它了。我这个笔记本是小米笔记本 Pro 15.6版本，是最高配的。但是有一个唯一的缺点就是它只有256G 的硬盘。之前如果是简单的工作的话，还是可以够用的。但是由于现在增加了剪辑视频这一块的话，我就必须要给它加装一个硬盘。首先给大家说一下，我这个买的这个固态硬盘是三星的860EVO，这个是我在淘宝上买的固态硬盘，500G，总共是569块。大家去买这个固态硬盘的话，一定要买这个 M2 接口的，然后这个是2280，这个是22，这个是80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开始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这个后盖。首先，总共是有9颗螺丝，在这一个脚垫下面是有一颗隐藏的螺丝，大家一定要记得把它打开，然后把它给拆掉，不然怎么都拆不了。好，现在所有的螺丝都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开始敲这个后盖。这个后盖的话，大家要注意，也不能最好是有撬棒，因为撬棒敲的话应该是会好很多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用像我这样子用这个废了的那种会员卡。然后要注意，不能太力气太小，但是也更不能力气太大，把这个后盖给撬成那个撬弯了或撬变形了，那就不行了。跟大家说一下，刚才我用那个会员卡，然后去撬，这中间这个部分就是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清楚，就是中间这里的话还是比较好撬，所以说从这里可以撬开，但是从这两边开始已经非常非常紧，很难撬，所以会员卡根本就撬不开。然后我尝试用那种铁的那种钢尺一样的工具，然后去撬，结果发现一个很惨痛的事情，就是这个边上全部都刮花了，所以我没办法，又去楼下买了一个撬棒回来，然后去手机店里面买了一个这个撬棒，5块钱，就这样一个小东西5块钱，没办法，所以我们接着来把它打开。好了，终于把它给撬开了。但是我在这里提醒一下大家，就是这种普通的卡片啊，就是这种很薄的，根本撬不开。后面我是用了2张这种身份证，就是居住证，已经过期了的居住证，比较厚的才把它给撬开。而且其实这个撬棒也没用，撬棒我用了一下，其实根本也撬不开，因为它这个是那个铁的，非常的非常的紧，所以撬棒其实。不知道是我买的这个东西不对，还是说确实作用不大，或者说应该买另外一种，不知道。反正现在终于把它给撬开了。现在撬开之后，就是现在是很难拿起来的，它中间是有卡扣的。中间是有卡扣的话，需要这样子往上推。
好，取下来了哈，就这个面杆给取下来了。然后这个是它原装的那个固态硬盘，因为我不是专门的技术，我对这些也不是很懂，但是这个就是250G 的。然后现在我们是在这个卡位，然后装这个就行了。我们先要把这个螺丝给取下来，然后把这个固态硬盘插上去。插上去就是这样子翘起来的，翘起来的话，大家也不用那个，直接把它给摁下去，然后装起来就行了。OK， 完成了。在盖上之前，我们先开机测一下，然后看能不能正常读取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那个电脑已经打开了，现在来看一下我的电脑，单击右键到管理，然后这里有个磁盘管理，这里就有一个新增的盘符，总共是465.75GB。现在我们把它分配一下，新建简单卷，下一步，这里是多少 MB， 也是多少兆。一个 G 等于1024兆，所以我们来算一下，看是要分多少。我准备是分2个盘，一个350GB，350GB 乘以1024等于358400。我们这里就写358400，后点击下一步，地盘。下一步，好，现在这个地盘已经分好了，这剩下的就是115.75，我们也把它可以全部分掉，E盘 ，OK， 好，现在已经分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就是新分的2个盘，一个是349，也就是350GB， 一个是115GB。总共2个盘的话，我这个盘是准备用来装视频的，然后这个盘的话是用来装那个重要的工作资料，然后这个是一个网络硬盘5TB 的。OK， 大概就这样子。然后如果没问题的话，我们现在就关机，把后盖给装起来。反正都已经打开了，就用刷子给它稍微还是清理一下下吧，包括刚刚拆机的时候有一些小的东西，这种东西卡在这里面的也要把它清理一下，所以你看这2边都有这种划痕了，就是当时没注意，然后用那个钢尺，就是用这个钢尺，然后去撬了一下，结果就这样子了，还是经验不足哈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给装起来。大家注意一下，最后就是这2个螺丝，
就是它是要斜着一点才能上进去，它要是正着上的话是很难进去的。我刚刚试了很多遍，我还以为螺丝搞错了，结果我要这样子斜着才能拧进去，正着的话它就会怎么拧都拧不进去，所以大家要注意一下哈。好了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，把这个东西盖上。其实这个拆的过程还是挺难的，如果动手能力强的话，还可以尝试一下；如果动手能力不强的话，我建议还是直接去小米售后，然后花100块钱让他们给你装一下吧，那样有保证一点，而且保证不会拆坏。OK， 我们现在重新把电脑打开了，现在我们测试一下它那个速度怎么样。好，这里我选择一个镜像文件，就是一个安装包，是 Adobe 的全家桶2019年版的，总共大小是15.7个 GB。然后我们现在拷过去，直接剪切吧，反正要挪过去，然后看一下它的速度怎么样，然后要多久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速度还是很快的，基本上是400多兆每秒。大约就是20几秒钟，半分钟的样子，所以这个速度还是非常快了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拷过来了，大概也就半分钟，20-30秒的样子吧。一个15.7 GB 的文件就拷过来了，所以它在这个小米笔记本上还是很够用了。然后现在也跟大家说一下我这个电脑配置，我当年是买的小米的最顶配，2017年双11的时候买的。是属于最高版本，它的一个处理器是 i7 的 8500U， 然后它的内存是16个 GB， 然后整体来讲的话，这2年用下来还是非常好的，没有出现过什么大的问题。网上有很多人说这个风扇很响，但是我这个电脑好像没有遇见过这个现象。当然有些时候在超负载工作的时候也会有，比如说那个渲染的时候就会有这个情况，也会有一点风扇的声音。OK， 好，今天视频就是这样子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